男人为追求刺激哄骗无知女友拍摄小视频，热恋期的恋爱脑是神志不清的。不久后，他就发现全球男人都能看到他的身体，因为男友早就把两人幸福视频挂在了网上。随着知名度的提高，他所有的个人信息都被扒了出来，彻底社会性死亡。为了逃避一切，女孩花光全部积蓄整容换了名字，只身一人躲去了一个没人认识她的城市重新开始。然而这并没有让她从社死的阴影里走出来。每当有陌生男人的目光注视，她就会害怕这个男人是不是认出她了，神经总是处于高度紧张状态，甚至最后她已经发展到惧怕所有男人的目光，总觉得他们都看过视频认出了自己。然而一个男人的出现彻底改变了她的人生。这天，女孩小美在餐厅陪妈妈吃饭，却意外发现一个男人时不时就打量着自己，即使两人眼神对视到一起，男人依旧没有移开视线。压抑已久的情绪让小美彻底失控，忍不住冲上去大骂男人。좋아？그래서본게아니라뭐아는사람인것같아서봤어요。권성초등학교나오지않았어요？男人的话让小美瞬间蒙圈，原来男人盯着她看，是因为他们是小学同学，场面一时尴尬不已。随后二人来到咖啡厅聊了许多，在这人生地不熟的地方遇到了一个不知道自己过去的熟人，也算是一种慰藉。愉快的叙旧结束后，男人送小美回家，临别前他本想留小美的联系方式，却被一口回绝。可不久后他还是接到了男人的电话，小美十分惊讶，男人是怎么找到她电话的？哪知道男人的话让她震惊不已。相似的遭遇轻易让小美放下了戒心，得知对方不仅未婚妻跑了，工作也丢了，受到类似伤害的小美信以为真。一来二去，两个同病相怜的两人走到了一起。或许是孤单寂寞久了，小美再次恋爱脑上头。然而小美怎么都不会想到，这个口口声声说心疼她的男人，甚至是个比前男友还要恶心的人渣。她从始至终都没和未婚妻分开，甚至早就看过网上传播的视频了。女主角还是小学同学，她怎么会放过这样的好事？为了接近小美，她竟偷翻垃圾，从快递单上找到了她的电话。至于裸聊被骗的事情，也是男人为博得同情刻意编造的谎言。小美丝毫没有怀疑过男人，甚至在他的鼓励下找回了生活的信心，还想和他一起回首尔共同发展。男人不耐烦的敷衍，回消息时也会遮遮掩掩，完事后还将手机倒扣在桌上。小美似乎察觉出什么，趁男人熟睡偷偷打开手机，映入眼帘的就是男人群发的结婚请帖。直到此时，小美才知道自己又被骗了。而男人见事情瞒不住，还倒打一耙，责怪小美乱动自己手机，二人为此大吵一架。原来自己憧憬的一切都是骗局。네가사람으로안보이는구나그치지가먼저살래맞춰놓고난 뒷자리야 씨발려나 네가없다잖아네가그래알았어내가알았다치자그러면네여자친구는아니小美强行抢夺男人的手机，哪怕自己身败名裂，也势必要把事情公之于众。男人被小美这样的行为激怒，面目狰狞地掐住小美的脖子，丧失理智之下，就这么活活掐死了小美。清醒过来的男人彻底懵逼，接下来到底要怎么办？怎么也不可能报警将自己送进去啊，那只能让小美自己消失。当晚一栋公寓楼着火，烧死一名独居女人的新闻就冲上了热搜，这让嗅觉敏锐的张刑警瞬间感觉到了谋杀的味道。他怀疑连环杀人犯小帅也参与其中，于是很快找到了小美生前工作的地方。而超市这边，杀人犯小帅得知小美死讯，总是心神不宁。小美之前在一起的那个男人肯定就是凶手。就在这时，小帅竟突然发现一个神秘人正在盯着他看，小帅瞬间警铃大作，为了安全起见，他直接开溜。结果一转头，正好看到前来调查的张刑警，四目相对之下，一切都在不言中。小帅拔腿就跑，结果在仓库中被神秘人绊倒。小帅并不认识眼前的神秘人，但是脖子上的鸡皮疙瘩预示着神秘人也身背人命，他的手上沾染的鲜血甚至比小帅自己还多。神秘人二话不说就要带小帅去一个地方，可小帅根本不管那么多，直接开溜。神秘人刚想去追，恰好遇见了赶来的张刑警，最终只好选择先行离开。随后张刑警调查却得知超市的监控文件离奇丢失，他不知道的是这一切都是神秘人的手笔。神秘人翻看监控查看小帅的行踪，竟偶然发现小美死的那天是和一个男人在一起的。另一边，杀完人的男人总觉得身体不太舒服，去医院一检查才知道自己得了花柳病。他本想打电话跟未婚妻承认错误，哪知未婚妻竟突然哭了起来。오빠 내가 너무 미안해. 나 진짜 딱 한 번 실수한 거야. 아니 나
나 진짜 안 가려고 했는데 애들이 나 결혼하면 진짜 이제 못 간다 그래서 나 그냥 진짜 이끌려서 간 거야. 오빠 진짜 미안해.果然是天道轮回，不作死就不会死。男人刚郁闷的回到家，竟发现门口神秘人正在等他。见对方是来调查小美死亡的事情，男人只好将他请进屋子。谁知神秘人刚一进屋，就将男人绑了起来，直接对着男人进行刑讯逼供，直到他承认自己杀害了小美。神秘人逼着男人写下犯罪忏悔书，之后果断结果了男人。杀完人之后，神秘人淡定地哼着小曲，清理着痕迹。突然看到男人家里的瓦斯罐，他突然想到了一个好办法。当神秘人布置好一切离开时，正好跟前来调查的张刑警擦肩而过。就在警员趴在门上准备行动之时，